走了。你好，Hello，Hello，喂喂喂喂喂，Hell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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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起床了，起床了，你怎么了？你还好吗？哪边身体哪边不舒服的？你怎么了？太疲劳了。对，他就这样子。对，他就这样子。就车子就这样子。因为他们先经过，我是后来看到有移动过的，都没有动，都没动到。哎，先生，先生，你还骑车哎，先生，你要不要起来一下？往旁边靠一下好不好？你慢慢的，慢慢的。你不要。先生 ，Hello， 不要睡了，你怎么回事？不要睡了啦，我是在路上哎。所以想问一下你，这是你先生是不是？啊，他是有没有什么身体疾病吗？身体感冒。你是说他今天感冒吗？坐觉不行啊。对。他可能身体不舒服。那是怎样的感冒？看能不能帮他咳嗽。这个检查一下哪里。叫不醒，然后趴在机车上。应该是没有酒味啊，对吧？立起来，我们来的时候，这个机车就是立中柱的状态了。他说他们都没有动过。然后，来，先生，我就看一下。他先去看。